手！杀了你！小王爷，姑娘，对不住了。徐玉，交给你了。小王爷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莫言，莫言，你怎么了？原来秦莫言才是古王。天帝，听我命令！原来他会阴阳术。小王爷，小王爷，朱姑娘，你不会把小王爷给……小王爷，还有鼻息，快去掉长恨。好，小王爷。这女孩到底是谁？大人，小王爷的状态已经稳定下来了，但是由于他的身体处于长期疲惫的状态，目前仍未醒过来。小兰，方才你对小王爷施的是何种咒术？是解咒术，是用来解被下咒之人身上的法术。但是小王爷这次更像是受了操纵术。之前柳阳郡主也受过玉面玩偶的操控，这两者可是相同的咒术？操纵术种类很多，且强度不同。像柳阳郡主这种受了无生命体操控是相对简单的咒术，但是小王爷这次更像是有人在背后蓄意操控。我爷爷说过，这种人为咒术非常危险，且难以操作，有时候甚至需要大量鲜血才能施咒。清莫言，对，真正的古王就在他身上。我记得他是清侯爷的孩子。那个人他又来看你了。是这样的。当年清宦进宫，我以为他就放弃了，没想到这么多年，他依然不死心。既然他收养了清宦的孩子，就一定知道清宦的住处。既然知道古王在谁身上，直接下手便是。千万别打草惊蛇，等我找到清宦，两人一并解决。清霄，你该不会是像20年前那样，在暗地里打着什么小算盘吧？大胆！你竟敢直呼本宫名讳！本宫念在旧情助你一臂之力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本宫若是想毁了你，那是轻而易举。若有朝一日，皇上得知当年处心积虑杀死他最深爱的皇后的事，还让太子患上蛊毒，
是什么，你应该能想到。你这是在威胁本宫。这不是威胁，是提醒。你可千万不要忘记答应过我的事。如姑娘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在这里啊？昨天晚上大闹的事，竟然问我们？小王爷，你不记得昨天晚上发生的事了吗？我只记得我们一起去散步，然后不就回皇宫了吗？那个是前2天发生的事了。那你记得前天晚上，你的寝宫里有一名太监和一名宫女被袭击的事吗？什么？他们现在在哪儿？伤势严重吗？2人全部当场毙命。怎么回事？是谁下的手？是我吗？是我害了他们吗？小王爷，请您先冷静一下。按照小兰所说，你是中了操控术，所以那个凶手是施咒者，而不是你。我现在需要您冷静下来，好好回想一下，当天回宫之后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那几日，我睡得很不安稳。有一个太监带了一个大夫到我门前，说是奉命来给我看看。那大夫替我诊脉，还给我配了一个药粉。那药挺有用，我吃了以后，很快就睡着了。接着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薛岳，去调查一下那个药粉。是。如姑娘，果然，这不是药粉，这是符咒烧成的粉。所以那个人用这符咒粉和鲜血对小王爷下了咒。小王爷，您可否记得那天那个大夫和太监的长相或者特征？当时我的记忆不是很清楚，而且房间里又很昏暗，我完全记不得是什么样子。此事必须先向皇上禀报。天子脚下，有人可以这么轻易地混入宫中，必是宫中还有内应。玄玉，你去调查一下，看看还有什么其他人见过那个大夫还有太监。是。小王爷，你不用自责，这件事情你也是受害者，没关系的。什么？皇上已经知道这件事了？请娘娘放心，奴婢早已经将那名太监和所有证据清理干净，绝对不会让娘娘受到任何牵连。当初就不应该留下小王爷这个后患。事不宜迟，清侯爷那边尽快动手。是，奴婢遵命。太子驾到！儿臣参见母妃。太子，这么晚了还未休息吗？最近宫中发生了一些事，儿臣担心母亲的心情受影响，特来关心。
太子多虑了，为娘没事。倒是你最近身体好吗？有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地方？儿臣哪里不舒服，母妃不是最清楚吗？儿臣的意思是，多亏了母妃细心照顾。这样啊，这样为娘就放心了。看母妃的神色，莫非遇到什么不顺心的事儿了？为娘没事。莲儿，还不快给太子倒杯水？是娘娘。大人，经过属下的调查，当初引荐那名大夫去小王爷寝宫的太监，名字叫做罗凤，出身贫寒，最近才到的宫里，所以宫里的人对他也是知之甚少。那他现在人在哪儿？奇怪的呀，就在这个地方，那个太监昨夜失踪了。看样子，犯人先我们一步，把证据都给清理完了。但是越想清理，越会留下更多的痕迹。派人去打听一下那个太监周围的亲人，看看他有没有提起过什么宫中的消息。是。对了，今天怎么这么安静？如小兰呢？啊，如姑娘一早就入宫了。她说，她去探望小王爷。没什么，我只是在看鸟窝而已。鸟窝？哎呦，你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你又要上吊了呢。谢谢你。你没头没脑的谢我干嘛？谢谢你当初救了我，也谢谢你这次依然救了我。你突然这么肉麻干嘛？你该不会又被操控了吧？你说，我们第二次放纸鸢的地点在哪里？明明就放了一次啊。那你确实是小王爷。你都不知道，你上次被操控的时候突然跟我告白，都快把我吓死了。跟你告白？怎么可能啊？是真的。我才不喜欢你这种比我年纪老的。老？谁啊？谁老啊？这里除了你还有谁啊？